产了三个，这是昨天上午产的羔子。借着这个机会给大家说一下，母羊产羔子咱们需要注意的一些事项，就是如果说母羊产羔子，咱们最好是在母羊跟前看着。如果说是头胎母羊，容易难产，因为头胎母羊容易产蛋羔，加上羊羔子过大，母羊没产过羔子的产道比较小，容易难产。这时候咱们就可以进行合理的人工助产。如果说是老母羊的话，产羔子一般比较顺利。这种情况的话，母羊产过羔子之后，如果说羊水糊在它这个嘴巴上面，要及时的给它清理掉。因为有些母羊比较傻，它不知道舔那个嘴巴的羊水，只舔身上的，就导致小羔子呼吸不了，就容易窒息。母羊产过羔子之后，脐带咱们用碘伏给它清理一下，你用个小瓶盖弄在碘伏，直接泡个五六秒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就是让小羔子吃奶，能吃到初乳，基本上就不用管了。基本上就可以用母羊带着了。如果说母羊产的羔子比较多，比如说三只四只，可以用其他的母羊带其中的一只两只羊羔子，或者是说用高氧奶粉给它补充。对，还有一点需要注意的就是，这个小羊羔子出生一两天之后，观察一下它这个尾巴后边，看没有，这不是拉稀啊，这是胎粪，这种又黏又稠而且还很臭，这种情况的话咱们尽好是人工帮它辅助给它清理一下。这种东西它这种胎粪很臭的，而且特别黏，它都已经粘在上面了。虽然说这种情况比较少，但是也要注意一下。如果说不好清理的话，你可以用温水给它泡一泡，这样的话就好清理了。这是个公羔子，这个母羊产了三个，两公一母，这是其中的一个小公羔子，精神状态很好。哎，它妈妈呢？都找你妈妈去。走了，走了。